Hello，大家好，我是永恒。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现在给大家带来一个《三国战记》统治完的一个无双版啊，咱们来看一个这个最无脑的一个人物的一个通关教学啊。这个人物的话呢，也是当时直播的时候老板点播的。虽然说呢，这个只是一个第四剧情啊，不过呢，这个人物呢打啥都一样，因为这个人物呢过于的无脑了。他应该是这个所有人物里边呢。最简单、最无脑的啊，那个还是那句话，是吧？你没有手给那个啥啊，扒拉硬了，这个人物一样能通关。可以看到呢，出门之后呢，这个人物呢就有那个曹操的跑，这个跑是无敌的啊，只要你来回的跑，没有怪能打得你。这里这个武装呢，你可以不用去学啊，因为你只需要像我这样平 A 就行了啊。看看着，这平 A 啊，你这个能撞 A 的话呢也可以，但是你不需要撞那么快啊，因为这个人物呢平均打一下就得加个大概。五七八万的一个分儿，你要是如果能打个二连三连的话呢，加分的程度呢会比袁军令都高啊。这就是这个人物，这个人物呢一共就两招啊，一个这个平 A 啊，一个下上 A，偶尔呢穿插一个撞也就完事儿了。因为这个有的怪需要撞东西，比如说这个傻狗是吧，身上需要撞一个道具啊，这就是这个人物。因为前面呢做过很多的一个无脑的角色了，但是那些无脑角色呢都稍微需要那么一点操作。这个好多人玩的话呢，这个修仙榜啊，虽然说呢这个六剧情难度不高，但是呢刚上手的话呢肯定不好通关，所以说呢给各位来一个这个更加无脑的。这里呢是细节骗一波气，然后呢打完这个夏侯惇呢变成了四期。这个人物呢，首先第一点呢，你升到十级就完事了啊。有一个快攻速的平 A，你只要站在原地一直 A，它就是连招啊。好，这里可以看看十级以后啊，随便选两个地图，这个位置呢道具呢该捡还得捡，然后可以看到这就没了，看到了吧？利用这个跑的无敌来回走位，然后呢一直平 A，打成连招和输出也就完事了。看看看班长啊，而且能群攻，当然了只有低段能群攻啊，他要一直都能群攻的话，这人物就显得更无脑了。不过这就已经够无脑的啊。最后时刻呢，黄石公躲一个对面葫芦精的笑啊，然后呢随便起个道具呢扒拉扒拉一顿飞盘随地就完事了。好，咱们这里呢来 A 下上 A，A 下上 A，A 啊，这就是我前面所说的这个人物一共就两招，就在这儿了。当然了，你要是这个不想用这两招，你一直 A 一招也可以搞定，对吧？那样的话呢，可能有点单调无聊啊。不过呢，好像怎么都不能有聊这个人。OK，这样呢可以看到是吧，扒拉死了，然后呢再变个师出五下子结束了。所以说呢，这个人物呢，你最好能捡个史记残页啊，比任何的袁军令打分都快。之后呢，来到了这儿，这里呢，如果有 BOSS 你不好 A 了，比如说像这种啊一 A 一还手的怪，你就报 BCD 啊。BCD 的话呢，这个必杀直接轮天完事了啊，你看是吧？这个 BCD 的必杀呢，跟这个曹操的这个 A 曹操的必杀一样，也是20级可以先天取消。我这里呢打了一个追低下上 A，而且这个人追低也简单啊，踩完之后下上 A 就完事了啊，跟傻子一样。后续呢，我再把这个人物呢怎么把输出打高点的这个办法呢告诉各位。然后呢，这期视频呢随便剪两个画面就完事了，因为太过于简单无脑了。然后呢，这个角色的话呢，建议各位呢也就玩那么一次两次啊，拿这个人物呢，一是熟悉一下这个游戏啊，比如说那什么，怎么喝衣服了，是什么三件大概咋回事了啊，然后呢这个啊大概存什么道具通关了也就完事了。因为这个人物呢，你如果玩多了，你可能呢。游戏体验会越来越不好，然后呢，这个可能这个玩多了以后呢，这个依赖感越来越强了啊，对吧？就是比如说这个，啊，我用这个人物，我随便 A 就通关了啊，脑子都不用动啊，你让我玩个啥啊？玩个关羽、赵云、张飞是吧？我还得连招，还得跑，还得 BCD 啥的，对吧？可能呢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情况了。所以说呢，这个人物呢玩个一回两回就够了。好，来到了这个关底处，可以看到呢一顿平扒了，已经扒了7000多啊。然后打关底的话呢，无非也就那几种，像什么。BCD 了啊之类的，但是这个人物呢，你可以看到 BCD 以后呢，他是这么杵啊，别用这个啥，别用那个必杀啊，属性剑最好对口是最好的。我这里没有对口剑啊，我这手里就这把七星剑啊，捡的野的。可以看到呢，给夏侯渊捅死了，看见了吧？就爆 BCD 一顿平 A， 又加分又输出啊，看不着？那你看这个玩意儿啊，这个招安状有没有都无所谓啊，有也可以，有最好，没有拉倒，是这样的一个东西。我这里呢想把青剑撇了，后来想想还是算了，宋江撇了吧，我根本用不上，包里有青灯。然后呢第二关就随到了这个第二关啊，这个阿斗的话呢我还是比较喜欢用啊，平时该用用。然后这个小必杀的话呢，就是曹操31的必杀啊，直接呢往外一放就完事了。之后为啥没有包 ABC 呢？因为这个人包 ABC 的气槽非常的短啊，短的令人发指，短的离谱，所以说你得包 BCD 啊，看见了吧？这里呢是一套这个平 A 拿下了这个夏侯渊，再一套平 A 拿下了夏侯惇。对，这个人就这么简单无脑啊，加无聊。
好，然后呢，把这个驾雪吃不吃吧？咱们呢，主要是喝衣服。这个人我建议你捡个三件啊，合腰带的话也行，但是比较的没啥用啊，就捡冰剑、火箭、爆剑，然后呢，对口剑、杵对口怪就完事了。当然了，如果你这个三件里哪个不想用，你可以把其中一把换成七星剑啊，因为七星剑呢杀死怪吸血，对吧？就像我手里这把，杀小怪吸血是非常好用的。然后这里呢，算是我给各位剪切的这个前期里边呢最不好打的一波怪了，可以看到是吧？刷了三个野 boss， 而且的话呢，野 boss 的战斗力都很强。我这里呢换火箭爆了个 BD， 力求先把吕布捅死。然后你看到这个平 A 的这个判定啊，非常的离谱啊，离谱的要命。你看把赵云的 AB 都给打回去了啊！你如果是熟知这个游戏，大概是一个什么攻击判定，你就会知道赵云那个 AB 有多厉害，是吧？然后呢，紧接着呢又刷了一个巧，不过也无所谓了。咱们这里呢拿上这个火箭，站在原地就 A 就完了，而且这个 A 的 Y 轴那就别提了，几乎可以跟这个虚谱差不多了啊。所以说呢就 A 啊，就 A 就完事了，看不着 A 不着就换个 Y 轴再 A 啊。然后呢给这个大巧 A 死之后呢，换这个七星剑呢扒拉扒拉威严，这一波很强力的 boss 呢就被这个人物靠简单的跑位啊，只要被包围了你就跑位跑无敌，然后呢没被包围以后呢你就拼 A 杵，就简单的那么操作就结束了。对面的武神很厉害啊，咱们这里呢把气浇一浇啊，然后呢这个人物武神大武神还有个伤害加成啊，然后这个地方呢可以扔个隐身衣啊，因为这个人物的话呢这个后续需要的隐身也不是那么多啊。另外就是这个情况确实是挺危险的啊，你可以看到 ABC 的气槽，看见了吧，这是九库爆 ABC 的气槽，会比 BCD 呢快得多啊。好，然后呢最后一个梦游，咱呢出五下子扔一个毒气追击或者不追击，然后呢换个七星剑，主要是为了吸血啊。好，这样呢把这个梦游处死，咱就吸上血了，没死啊，追地还死，搞定。这是可能是我整局游戏里边截取出来最难的一个画面了。好，那咱们呢继续往前，关底了，换上火箭啊。这个位置呢我刚才是通过抽奖获得了无名火啊，所以说咱这里就不要了。然后这个 A 的话呢，如果是在屏幕内，就是怪靠着墙你就一直 A， 像那种没靠墙的，你 A 完了够不着了，你就打下上 A， 灵活一点追过去。紧接着呢下一关就来到了这个多荆州啊，咱多荆州的话呢就稍微多看一会儿啊。这里呢多荆州我已经有这个啥了啊，无名火、血书、史记了，就差一个锤子了啊。合衣服呢是需要这四个道具啊，然后呢这个火的话呢你得先捡啊，比如说呢你包里有史记了，或者有血书了，或者都有了，地下有个火，你得把这俩先撇了啊。这样的话呢这个再捡无名火不会烧啊，要不然呢你这个捡无名火就烧没了。这是原版里边呢无论风云还是119都有的一个设定啊。而且这下上 A 可以胡接啊，你想打个高连段，比如说你想打九连，那就下上 A 乘四啊，然后呢继续扒拉一下就是个九连啊，大概这个人物就是这样。然后呢三剑以后的话攻击力就很能用了，你想捡腰带也行啊，但是没那个必要，因为合腰带太费劲了，有五本天书啊，你这个人呢随便给地下捡三把剑，哪三把都厉害啊，不一定非得对称口，哪三把都行，感觉也不怎么缺对口那点伤害啊，因为这个人物做的就是个无脑。然后我这里呢是给大驴捡起来呢随便杵一杵，我现在应该是三件了，我也没细瞅。三件的话呢这个大驴的伤害是可以的。然后这个人呢多捡隐身衣，动书的话呢不如隐身衣。这里可以看到呢就是一个不好的一个例子，就是啥呢，包里这个道具格子没腾出来啊，是吧，这就是很明显一个反面教材了啊。正常的我以前教各位呢这个格子最好是腾好了，要不然你看这种情况是吧，三个怪给你包围了，你过去呢现扔东西捡道具肯定是不赶趟了。然后这一招的话呢你没看错啊，这招是三十级学的技能上下 B， 我这里包 BCD 的原因呢，一是为了输出，二是为了加血啊。一次加血需要一个气，大概能加的血量你也看着了，就是那些，然后你有包 BCD 就可以无限加，也就是说呢这个人呢完全可以实现自给自足啊。这一点的话呢也是无脑人物的一个小象征啊，比如说呢那个西张飞就可以做到这样的一个同步的情况。然后这个地方呢被虚数揍了也无所谓啊，因为咱自给自足是吧。这里呢咱先用这个啥傀儡定一下，然后爆气先加血，你们跟他瞅我先加血，没毛病吧。然后呢平 A 再平 A， 哎你看是吧，而且他这个平 A 的话呢这个击退效果非常的明显啊，让这个怪呢很难近你的身啊，你看是吧，尤其这个虚杵这扒拉的直飞。然后咱这里呢手杵他剑上了没事，起身 A 一下再加一口血，现在呢是吧，既用了气输出又用了气回血，这个玩意儿呢就是离谱就完事了。好，咱把这个毒气呢随便撇一撇，然后呢平 A 扒拉扒拉又死了，这个隐身衣能捡着了，毒标已经撇了。然后呢莲花该清兵清兵啊，这个不要吝啬啊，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是吧，莲花没清兵啊，然后呢莲花没清了兵，加上呢自己这个
眼神有点香啊，直接走毒蛇脸，不过也无所谓啊。因为这个人呢，只要你在包里呢放个十级残翼啊，你就正常打通关，他想不打八翼都有点费劲啊。除非你十级残翼不解，你才能把这人控制到八翼以下，看见了吧？别人的话呢，都研究怎么摊分，这个人物呢，你得研究怎么能这个不到八翼啊。好，这里呢就是又是 A 下山 A 了，所以说这个玩意儿呢比较的无聊就在这儿了。然后呢，这吕布这一波，咱们呢就用火箭就完事了。可以看到这个半屏的攻击距离啊、然后呢加上这个基本上谁都抢不过的一个这个攻击判定，大概就是这个人物的一个这个整体写照了啊。毒气毒了一下子没毒着啊，然后呢再平拔了。这里这个四巨型呢，无论你开哪个难度，它都是一个传说难度啊，这也是游戏的一个 bug， 本不应该这样的。他这个后续不知道能不能改动改动啊，但是估计改动改动也没用，因为改动改动的话呢，更多的人呢肯定也不会玩这个，都会玩那个六巨星，因为六巨星呢整体爆道具的数量是这个四巨星的三倍啊。这个最早的时候呢，刚上这个啥的时候呢，没有那个六巨星啊，大家还玩了这个，因为你不玩没得玩了，是吧？但是有了那个以后呢，就都玩那个了啊。这就是跟我在视频的前面跟各位说的是吧？这个武神这个人物，西曹操这个人物呢，各位就是玩了一次两次就够了的原因也就在这儿了啊。因为你玩多了，你发现这个玩意儿无脑就好通关了，那你玩完这个之后，你也不想玩个别的人物了，是吧？那样的话呢，就是真正属于这个游戏的一个乐趣呢就没有了啊。那好多人会觉得这个改版是吧？改的乱七八糟，特别无聊啊。其实并不是啊。这个咋说呢，你玩过你自然都懂啊。这个改版的经典程度呢绝对是不下于原版的，因为它有原版所没有的各种随机因素啊。这一点的话呢，就是原版大大那啥不了的了啊。就哪怕说你是打119的一个武进啊，比如说像什么张飞诸葛亮啊，你只要多次无数次的练习，对吧？哪怕你这个天赋可能再差一点，但是呢你只要坚持啊，终究这个东西你是吧，我哪怕我天赋再差，我今天我就练第一个画面，对吧？我就练这个第一个画面呢，我武进的情况下怎么不掉血，一点一点练完了呢，我多花点时间练第一个 boss， 对吧？长此那啥啊，你以这个背书式的方式加上最终的运气呢，你终于能搞定，对吧？终究有一天能搞定。但是像这种呢，就是我连爆道具都随机，连刷 boss 都随机，连这个关卡顺序都随机，所以说呢这里变数就很大了啊。这个变数呢是这个游戏最大的乐趣。好，这里说话唠嗑期间呢，把这个雷神锤撞出来了啊，雨神一撞七下雷神锤，这样有衣服了，现在就扛揍了，可以玩得更加无脑了。好，把道具捡捡啊，这里冰剑直接就杵在俩 boss 出门了，一个无敌跑，然后呢反手一个撞撞之后呢，这个扔毒镖，这个怪为啥是迷茫呢？就是我为啥这前面说这些人无敌跑厉害呢？就说这个无敌跑不该出现在那个游戏里，就在这儿，就是因为这帮怪的话呢，它都有个大概仇恨锁定这种机制。你无敌一跑的话呢，你就真无敌了，这帮怪就不出招了啊。比如说你放隐身衣，怪绝大概率它都不出招，对吧？一个道理。这个抽个鞋也用不上，然后呢后边的关呢就给各位看关你 boss 就完事了。因为这个你看这个再看关卡小兵也看不过前边的那个第二关那一波 boss 了啊，也找不着那种了。另外就是我已经合上衣服了，小兵打我都不掉血了，对吧？所以说呢就给各位呢看看这就完事了。这里呢这个气很明显包的是 ABC， 看见了吧，气槽消的极快啊，所以说呢抓紧时间输出。这里呢用冰剑是打死了这个谁，打死了啥狗，这怎么还有个蛇呢？碰蛇最好是开 AB 啊，这个人。到现在呢你可以看到我已经捡到了冰火爆啊，爆剑呢就是上一关在这个武神密室捡的，我也没给各位捡切啊，因为也没啥可捡切的，武神密室打不过就跑。然后呢这里就是对口剑杀对口的怪了，比如说沙漠哥怕冰，对吧？这个杀狗在这个版本里怕冰，这个点可能很多人不知道。然后呢这个张辽怕火啊，这点的话可能也不太知道，你多玩两次呢也就知道了。另外这个人呢你抽不出对口剑不知道，你就割这个铁剑盖或者割七星剑盖，那指定是错不了啊。实际背上好，下一关也是直接看手底 boss。 四巨星是俩关羽，六巨星有刘备，但是都一样，都那玩意儿啊。沙漠科也不用，啥也不用， BCD 也不用，你就是飞盘只有起身手啊，你就是抱上气你就搂就完了，就站着 A 啊，别的啥也不用啊，只要你拿上这把冰剑输出呢它就是有的，看见了吧？看不着敌人的关羽，看不着这九万多滴血一下就干七万多滴血了。这游戏呢怪平均三万六千滴血，怪是一条血，你就算吧，
一套闭眼的宠物没出满呢，就打了7万滴血，是个什么概念啊？你就能明白了。然后这个人物呢，建议各位呢，背面存道具呢一定要有小黄书，因为这个没有小黄书的话，那后续这个最后一关那个武将得扔好几本那个啥，扔好几本的那个叫什么玩意儿？好啊，得扔好几本的清单书。你有小黄书，在最后一关拿腰带就省事了。好，紧接着呢，这个八阵图里边，咱看看吕布啊。好多人一直都说这个。我平时打都不打吕布，原因是啥呢？不是说那个啥像小时候那样不打吕布就不厉害了啊，就菜逼不敢打，不是那个。你玩这个游戏，你玩到这些随机类的游戏里边呢，你就得明白，就是尤其是这个游戏啊，你就得明白我缺啥，我需要啥，不需要啥，对吧？打吕布有什么好处呢？你看这下差点就死，看见了吧？即便呢我用这个必杀躲也是有死的概率的。所以说呢，打这个吕布呢，只要你不是缺火书，然后呢再其次往后呢不缺隐身衣，你就别打，因为小黄书基本都不缺，有的是，有那么两三本就够了啊。这就是打吕布与不打吕布的一个选择点所在。这局打的原因呢，一是无聊扒拉扒拉啊，二呢就是捡点隐身衣跟小黄书能双捡。其实打这个吕布最有用的就是那个火书啊，比如说你五个书和腰带就差一个火书了，那你就来一下子，其他时间建议别打。然后这里呢可以看到呢，飞盘七手调毒气，然后呢冰剑出五次再出两次，七次出这个诸葛亮就死了，然后小兵逃我也懒得躲。好，紧接着呢就可以看乱世枭雄啊，咱就不看这个教育儿子环节了。乱世枭雄这里呢背面的道具呢，我依然推荐各位呢在三件之后合身衣服了，四个装备啊，三件加工衣服加防，然后呢拿上小黄书应对呢后边的这个五虎将啊，不然的话五虎将你平出费点力，然后呢利用沙漠科呢打这个地方的五虎将，然后呢利用司马懿呢来这个啥，因为这个人呢天生比别的人呢多两个司马懿，等一会儿你看你就知道为什么多两个司马懿了。然后呢留一个九壶，九壶的好处呢就是为你暴击提供输出，以及呢没血之后呢用这个能量换加血，这就是九壶的一个好处，所以说这些就够了啊。然后呢打到这关司马懿结束，你的沙漠科就用完了，你用沙漠科的格子呢换一个这个雷神锤，是进入第八关的一个这个钥匙，必须得带着锤子，这样的话呢就齐了啊，就齐活了。好，之后呢咱们这里呢巴拉巴拉，你看到是吧，不对口的剑也有输出啊，所以说这个人物的话呢还是离谱。好，然后前面的怪呢你就上司马懿巴拉巴拉啊，你又不累上司马懿的话呢你 BCD 巴拉也行啊，你直接硬巴拉也行，反正怎么都行啊。但是呢这个为了考虑啥呢，就熟悉这个游戏大体套路，虽然说都是随机啊，但是像大体套路肯定是有的，对吧？他不可能说一点套路都没有，闭眼就胡抡，那也是不现实的。整体的话呢，就是前面无论咋随机，你得自己呢就是知道美观有啥，然后呢你按照美观有啥呢再观察你包里缺啥。比如说你看你包里现在四本书啊，完了差一个哪本书，然后呢你把四本书留着，完了你看看这个书先出，还是说呢你包里的这个比如说你衣服跟腰带双合，是吧？比如说呢你和这个腰带插个雷神锤啊，你四个书加三个那个啊，等死而亡了，你先扔哪个后撇哪个，对吧？完了留哪个，你得大概有这个数，主要是这个。最终整体的套路呢还是这些啊，合成衣服之后拿这个令牌，包括正面的隐身移动书以及一种小道具，是吧？跳点适合你就完事了。然后这个地图的话呢，这个沙漠科有一个基本上算是不太好替代的一个作用，尤其是在四巨星里啊，六巨星就无所谓了，因为六巨星的话呢你可能打到这儿呢你有十来个吕布啊，15个司马懿，这都是正常的啊。所以说那沙漠科呢也许就没用了，但是这个地图啊就是几大令牌凑到一起，能这个控好这个场子的都不如这个沙漠科啊。这里呢咱过来捡个隐身衣，可以看到这个四巨型的这个穷苦程度啊，这里也是可见一斑，打到这隐身衣是才六个啊，基本就不爆眼。好，然后咱现在就可以把所有的沙漠科用完了，因为这个人呢打司马懿呢就是暴剑一顿怼啊，打这个曹操的话呢就是冰剑一顿怼。好，这个地方呢被诸葛亮直接处了，然后对面的大水呢我这是没看出必杀，对面诸葛亮大水你一定要看个必杀，推荐用加血的必杀，因为加血的必杀持续时间久，你要开伤害 A 的必杀未必能顶得过去啊。那加血必杀有个坏处呢就是落地不无敌啊，不过呢左右你加血了，你加完血之后呢没人一下砍死你，这里呢我就加，我看你能咋的啊。你看完之后这加血的必杀呢可以完美躲过诸葛亮大水，看见了吧，很轻松。然后呢咱们里呢继续跑，之后呢准备一个洗手道具啊，这里呢在一万次的加血之后呢终于没死了，然后 A 向上 A 再向上 A， 诸葛亮没死，他是不是要护水了？没事，咱们再躲一遍啊，你看这个玩意儿很轻松就能躲过护水啊，我还能骗你吗？好，这样呢把这个护水呢两次躲过啊，然后呢给把张令箭直接拿上诸葛亮。各位看到这儿啊觉得护水躲得漂亮呢，别忘了整点免费的赞，
之后呢，前面的什么这个沙漠科了，什么黄盖了，咱就不看了。你是张角金也好，你是这个啥，你是这个隐身衣冰剑也好，你是必杀也好，怎么都行。然后呢，这暴剑啊，直接呢隐身衣处死。这里呢是一个司马懿的令牌啊，这个曹操呢打死这个啥，打死这个前面的这个沙漠科以后，打完司马懿就给个令。另外呢，顺道提一嘴，就是说你如果在八阵图那关，我不会光给各位截取个吕布跟诸葛亮吗？你如果到八阵图那关没有衣服，或者你的队友没有衣服，一定要把那个马超放出来，第三批的马超给他放出来。这样做的好处呢，只要这个人物在场，这个 C 曹操在场，就会白给一个衣服，因为这个人物的本身呢就是武神啊，衣服的这个条件就是武神在场，他就是武神，所以说就会给个衣服。然后这里可以看到这个人物呢是连。什么隐身衣什么令牌大道具啥都没用，就给这仨怪渴死了啊！这别的人物想做到这一点的话呢，还得用点气，这个人物呢气就幅度大大输出了，必杀都没用啊。然后呢前面的那个开场就不看了，一顿葫芦筋儿，一顿司马懿结束了，因为这个人有六个司马懿，太足够了啊，甚至连这个大印都不用就够了。然后这里呢是六个小黄书也太多了，所以说出门我先扔一本啊，清兵的同时打点伤害，紧接着呢给这怪打到两万地球左右啊，然后再扔一本小黄书他就死了。一本小黄书呢，满打满算呢是三万左右的伤害，运气好多点，运气不好少点，所以说你一只怪控到两万左右，这个腰带是必有的。等会儿啊，这小黄书必须得风卷死啊，用那个电跟火打死好像是没有啊，我不确定，应该是没有。这样的话呢，这个腰带加三件的伤害呢就更上一层楼了啊。腰带的话呢加50%，三件加50%，但是有个缺点就是啥呢？这个。三件跟腰带有点冲突，就是你拿上腰带之后呢，你用使命正在怼，比如说之前火箭怼吕布一下怼10000，拿上腰带之后呢，可能就能怼个5000-6000了啊，有削弱，但是不影响，你用铁剑就完事了啊。之后呢，这是我前面没用过的张角金，我随便扔一扔啊。你要是如果没有这张角金呢，你就开点必杀啊，或者扔点道具杵就完了，反正全程的话呢都是闭眼睛杵。这里呢一定要必杀，躲对面必杀啊，必杀躲必杀之后呢，再给点这个飞盘毒气啥的，这个玩意儿到后续也没用了。好，毒气命中，咱们开始怼。OK， 这样呢就给这个几个 BOSS 全怼死了。然后前面呢小黄书打五虎将咱就不看了。然后看看这个张辽，张辽推荐各位呢依然用司马懿，但是呢这个人物呢实际可以不用司马懿打的，比如说隐身衣以后或者动物书以后就这么顶，看见了吧？这个顶是很掉血的啊，是很掉血的，这是其中的一个办法啊。这里就顺道给各位看一下。好，这儿呢调个时间器扔一下呢，准备捡一个酒，然后呢上个司马懿笑一下。这个司马懿其实可以打他，但是打不打都无所谓。然后紧接着进去之后呢，就是隐身衣哐哐一顿杵啊，最好是暴击基地，这里我建议各位啊。然后咱们进去调个棍儿，其实去不去葫芦也无所谓啊，因为这个你可以看到这个人一会儿打他的伤害你就懂了。去不去葫芦都那玩意儿，一定要暴击基地啊，不然的话呢这个气槽的话太短了不得劲儿。你看啊，一套连招就一滴三的 A 就6万多滴血，这怪一共就28万，他有几个6万能架住你这么揍啊，对吧？好，一个隐身衣就把对面打得快隐身了啊。然后这里呢是控了个血量，这个怪是72000滴血多点，74000左右吧，他就隐身了，所以说呢控个74000往上，别给他拉倒，然后呢搁隐身衣一顿做，最后剩这点血量呢就一顿平除，因为就已经够死了，他再躺地就起不来了。然后呢打这个武神也没别的，就是铁剑一顿杵，可以看到三件加油带，你就是找其他角色一套平连三件加油带呢能打这个怪这么多血量的呢有，但是呢几乎也就不多了，而且能打这么轻松的呢基本就没有了，就说你看这个人物看不着。另外值得一提的呢就是这个人物的动术时间极短啊，也不知道为啥短的令人发指啊，可能也就一秒秒难啊，我估摸着就那样。最后一个隐身衣就把他的怪处死了啊！简单评价一下呢，就这个人物呢，还是就是你要是没有手了，你就给那玩意儿扒拉硬了，上去按钮他也能通关。那么好吧，这期的教学就给各位带到这儿，我是本期解说员航，拜拜。